小小鸟，想要飞呀飞，却怎么样也飞不高，飞不高。耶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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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让我忘词了。我无非想要今天才发现自己从此无依无靠。每次到了夜深人静的时候，我总是睡不着。我怀疑是不是只有我的命运没有变得更好？未来会怎样？如今有谁会知道？生活的压力，生命的尊严，哪一个重要？我是一只小鸟，想要飞呀飞，却飞也飞不高。我寻寻觅觅一个温暖的怀抱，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？算不算太高？这要求算不算？最后一句交给你。太高。你不要这样躺啊！只有看出来你是弹假的。气功啊！再来，先唱那个唱了好几年的歌，就是这里头，就是一直想要飞很高。哎，那现在有高一点点。啊，那个高度摔下来不至于摔死，那个高度，哦，我们要努力跑很高。好，以上的分享哈。